观众老爷们，你们好啊！现在也是2025年了，在此由衷的祝福你们新年快乐。这部 Mate 70 Pro 从12月4号用到现在，已经有1个多月了。然后呢，也是第一时间给它准备了这些配件，这些配件呢也是经过我精心挑选之后总结下来最好用的一些配件了。然后本期视频呢纯属个人的分享，供各位 Mate 70 Pro 机主以及即将成为 Mate 70 Pro 的机主们提供一个小小的建议，好用才敢拿来分享。Nice。首先的话呢，就不得不提提 Mate 70 Pro 它这个手机壳了。大家可以看到的话，我现在这个黑色的配色，但是呢，我现在手上有手汗，摸上去的话是自然指纹特别的严重的，它这个颜值啊直接大幅度的降低啊。至于为什么不去带官方的手机壳呢？因为官方送的手机壳是个清水套，用一下就会发黄。说实话，我个人是真不喜欢用，所以呢，当初我就是准备了这样的一个光山磁吸壳。这光山磁吸壳看起来颜值还是挺不错的，一个透黑色的一个配色，我们给它套上去看看。那这么套上去之后，它是不是整体的颜值会更好了一点的呢？它的背板呢是个 PT 的背板，亚克力的材质。它这种手机壳它加上这个配色，相较于普通的透明手机壳来说的话，它的发黄速度并不会那么快，反而效果会很好，摸起来是特别的舒服，摸起来很亲肤，很有质感。它侧边呢是一个金属的按键，是不会晃动的。底部的开孔的话也很精准，它的一个镜头边框以及它屏幕的边框都做了一个微加高的处理。像在我们手机不是衰落的时候啊，它第一时间接触的面积是我们镜头的边框以及屏幕的边框，这样可以很大的去缓解我们手机受到了一个伤害。这样来说的话，我个人觉得是非常的不错的。它背部的话是有个磁吸圈的一个设计，它整体这个磁吸圈也是没啥毛病的。那我们直接拿出我们的充电宝来试一下。这充电宝呢，之前是一直给我的苹果15一直使用，然后现在呢，我换了 Mate 70 Pro 给它用上。我们把它底部这个屏显给打开，哎，这开关一按。现在是没电了啊，兄弟们，但是呢，依然是充电没啥毛病，开可以充一会儿。吸力的话是非常紧实，猛甩不掉。表面啊，它是个玻璃背板，里面的话可以看到它的一些金属元器件，哎，整体呈现出来这个效果就很有科技感，而且它非常的轻薄，厚度是差不多的，除了这上面的话是加了一点点厚。这里的话是一个20瓦的一个充电速率，这个充电速率虽然讲并不是很快，但是满足一个我们日常使用是没啥毛病了。它背部的话是个铝合金的材质，摸起来的话是很舒服的。它背部的话是个铝合金的材质，整体的话它的散热方面是非常的完美的。这样的话我们摸上去也不会感觉到明显的发热的情况。这个搭配下来的话，我觉得是很不错了，兄弟们。那说完它的手机壳和它的充电宝，就不得不提一下它的一个屏幕了。它虽然今年是一个 2.0 的昆仑屏幕，虽然说官方说它是防磕防摔，但是它并不防刮。它的昆仑玻璃再强硬再牛逼，它也只是个玻璃。之前的话我是以为它是昆仑玻璃不用贴膜嘛，所以就导致了我屏幕刮花的一个情况。大家可以看到这个位置是有个明显的一个磕痕的，虽然讲并不是很大，但是依然在我心中里面像是一颗刺一样扎在心里面，就很难受，所以就后悔没有贴膜。所以当初我就选了一个膜呢，这个膜是什么膜？就是一个这样的全胶钢化膜。全胶钢化膜相较于普通的软膜来说的话，手感可能会更好一些。至于当初为什么不去用官方的原厂膜，就跟他送了个手机壳一样，特别的垃圾。然后它顶部呢这个镂空的一个设计，很容易就会积灰藏灰的一个情况啊，而且它手感效果也是很差。先不说它防护问题了，就光它那个手感，酥油层基本上可以说是没有，摸上去的话特别的射手。所以说软膜的话是并不足以支撑我去使用的，更何况像我这样的一个重度使用手机的用户，软膜肯定是不行的。所以我就挑了一个这样的钢化膜，它这个贴膜神器也是真的特别的好用。大家都知道四曲面屏这个贴膜的难度不用多说了吧，是多么的难受的。那至于它效果怎么样，我们直接来试一下。那就这样子贴完了，它底部的话是有个小气泡，我们来给它挤一下。OK 啊，兄弟们，那它就整体的话，就底部是有个小气泡，那挤的话也没有出现个气泡和白边的一个情况了。这里来说的话，相对于四曲面屏真的是非常的不错的了。而且挤气泡一下就挤出去了，真的是很简单。这个膜它给我整体的感觉最大就是它的一个覆盖面积特别的大，它的覆盖面积呢是肉眼可见，摸上去的话根本就感不到一个硌手的情况，这整体体现出来它的一个手感特别棒。这样子握持上去的话，也不会感觉到一个硌手，而且它整体的一个抗指纹的效果是非常的棒的。可以看到摸上去之后呢，也没有一个指纹沾染的一个情况。亮开屏幕，它整体呈现出来的一个效果，并没有一个模糊不清晰的一个情况，塑料层做的也是很丝滑，并没有个射手的一个情况。哎，那这个膜真的是很可以吧？无论是它的一个覆盖面积，还是它的一个屏幕的灵敏度啊，以及它的整体的一个包裹程度，最主要是它这个贴膜神器真的是特别的好用，兄弟们。而这样呈现出来的一个效果，大家感觉如何呢？最后的话就不得不说它这个镜头了，虽然它前面的话是个昆仑玻璃，
看到后面的话可不是的呀，而且呢它这个依然会沾染指纹，特别的严重，而且你只要摸上去的话，都会影响到我们的一个拍照。那镜头膜到底有没有必要贴呢？很多人说这个智商税没有任何的必要，其实我个人认为并不是这样子的。它不仅是一个防刮防磕的一个问题，更主要是它可以防止一个 AR 图层的一个脱落速度。那什么是 AR 图层呢？就在我们手机刚发布的时候去进行一个拍照，刚到手去拍照，刚开始特别清晰，可是随着时间的一个发展，用了越久之后，它反而效果并没有那么好了。这是为什么呢？就是因为它表面的一个 AR 图层脱落，导致了它拍照模糊的一个情况。那至于镜头膜到底会不会影响到拍照呢？那就看你的产品了。像我这个镜头膜就是95%的 AR 增透，95%的 AR 增透的话，可以很大的去缓解我们拍照所带来的一个蓝光眩光的一个情况。打开里面的话是有这样的一个定位框，这样子的话就可以保证我们贴的时候不会出现一个贴歪啊，或者说是出现失误的一个情况，这个是很不错的哦，兄弟们。那废话少说，我们直接来贴一下试一下就知道了。这样子的话就已经贴好了，整体呈现出来效果大家感觉怎么样？它表面上原本里面是一个白圈，附带上这个黑圈，整体呈现出的效果是不是更好看了一点的呢？那废话少说，我们直接来试一下它拍照到底有没有什么影响。怎么样，兄弟们？这样子的话看起来是挺不错的吧，并没有一个明显的偏色差呀，或者说是模糊眩光的一个情况，也没有个鬼影，拍照来说的话可以是一点都不影响。所以说的话，我觉得镜头膜还是很有必要去贴的。这款镜头膜真的挺可以，而且它价格也不贵，95%的 AR 增透镜头膜，价格才一杯奶茶钱，戴上去之后又不影响我们整体的一个拍照，而且呢也不去影响我们日常的一个使用，不仅是防刮防磕，也能保护我们的 AR 图层。所以总的来说，这几个配件是我认为Mate 70 Pro 必不可少的一些配件了，千万不要去踩那些没必要踩的坑。最后呢，这一套搭配下来，我个人觉得是很满意的，无论是颜值、手感，还是它的一个实用度、防护性，都是已经拉满了呀。那各位觉得这一套配件搭配来怎么样呢？那大家给自己的 Mate 70 Pro 搭配了哪一些配件呢？可以在评论区里面分享一下哦。最后再次向各位祝福新年快乐。OK，这期视频就到这个地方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